真好，我肚子里的孩子马上就要出生了哦。啊，他肚子里都是小生命。醒一醒啊，妈妈回来了，你睁开眼睛看看妈妈好不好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要打死我的孩子？人类，我恨你们，我也要让你们感受失去孩子的痛苦。找到一个落单的人类小孩了，人类，我要你们付出代价。咦，好可爱的狗狗啊，你是想和我玩吗？